桃园县白沙乡公所跟代表会交恶，那么白沙乡长陈定国昨天啊再以水电费全数被代表会删除为由，下令白沙乡公所熄灯不办公。不少铺工的这个洽公民众都痛批哦，这个所啊会啊指挥恶斗，那么干脆啊废掉好了。好，上午9点一到呢，陈定国就下令乡公所关灯，所有的电力跟电子设备都不准打开，办公大楼是一片漆黑，电子公文没有办法收发，行政作业也跟着停摆。 这些乡公所的员工呢，因为闲着没有事做呢，就聊天、打电话、装忙，让洽公民众啊，真的是看得很傻眼。